也很贵，就是说对大部头的书，或者是哦，就是在我们在书海之中，好了，那尤其面对大部头的书，也许我通常可能会选择一个排除法。假如我先看我会不会去，这本书我有没有办法可能把它读完，那决定我要不要买。那当然还有一个是这本书到底有没有吸引力，那我初初的翻了这两本书，我觉得它对我是有吸引力的。但是好，这个就是题外话了。那我现在想说的是说，就说三位都是一个资深的阅读者，这个阅可能包括阅读的阅跟越界的阅。那我不知道在这么多年的看书的经验里头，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什么心得可以分享，说在这么就是成品有这么多的书，台湾有这么多的出版社持续的出书，我们作为一个普通的读者，就是说我并没有急迫性，就是说我并不是说我今天要做一个新书发表会或什么之类的话，我们看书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心得，就是在没有急迫性的之下，你怎么样去看完一本大部头的书，或者一些其他的书，因为有的时候可能我记得有一个人做了一个设计，他说他做一个台面，他说这里是我正在看的书，这里是我没有看完的书，这里是我待看的书。当然也许不是很实际，不过我想很多人有这种这种经验啦。我不晓得三位有什么可以分享的。从才疏学浅开始的哈，那个我通常看书是非常没有专业纪律的，我就是看亲朋好友。那 Umberto Eco 是亲朋好友之一，我喜欢他的文字，那所以这个这就是为什么连金打电话来讲说他写，然后呢，我根本不问干嘛就好，那所以我就会沿着跟他相关的的一些资料再看出去，这样慢慢，然后我也不太有时间的压力。时间多的话我可能就是整天看，时间少的话就是睡觉前看，或者车上看，但是我觉得不用害怕现在书店里这么多书，因为书店里大部分都不是书，我觉得它有很多使用指南啊什么，像我看那个下流之乡，我觉得它比较像是一种这个叫做社会报告，它如果叫做书我觉得有点辛苦啊，但它只是编成书的形式，那更遑论有很多的假书之名哦，但是它变成一种叫做就如何规划你的人生啦，成功的穿着啊，像这样子的，这样我觉得它的位阶可能跟洗衣机使用手册是差不多的，所以把这些通通去掉的话，其实书并不多。那我常常跟我学生说，因为我们生命这么短暂，那你要看书如果是一种享受或嗜好的话，你能够享受的时间那么少的时候，那就看得精一点哦。那我们没有办法判断此刻当代什么是经典，你可以看上一个年代留下来的经典，那保证吃的都是精品。这本我其实还没有真的很仔细看，但我很快的看一下。可是上一本我是因为今天的关系，我又把它找出来翻一下，然后我吓一跳，我真的是仔仔细细的读完，因为我发觉我在里头有从头到尾看完。那表示这个书我是看的还蛮开心的，因为真的是很厚，而且我自己大概买的书可能至少有三分之一到二分之一是看不完的，因为就是看不完。那我觉得那个时候完全 OK， 我有一点没有那个道德上的那个负担，我觉得就是看不完。这我觉得那跟你谈恋爱一样，有时候谈不下去你就当机立断，根本不要在那边后面扯。我觉得这个举例子不好。到回头来举个例子好了，《红楼梦》那个贾宝玉跟林黛玉在谈的时候，林黛玉好像我有点忘了，但林黛玉意思是说，天下这么多美女，你为什么会？我怎么知道你会？就是他说弱水三千嘛，那么多人，你为什么到最后一定会等？那他说他就意思是说，就好像书海茫茫啊，你怎么知道哪本才是你真正钟情的？那贾宝玉是非常坚定的，他说他虽然弱水三千，他但取一瓢，就意思是说你就会选到每个人，不是说有一本书是人人都你自己要选到你爱的书啊，那有时候会选错。就 OK 啊，总会有时候运气好就会选对，基本上我不太会烦恼这个事情了。就买错书对我来讲是很正常，你有时候就会被骗了。我
还是希望你们读的书比你们谈的恋爱多一点。那个，刚刚那个朋友的问题让我借用，这不是我的说法，是，但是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说法，是一个老朋友叫唐诺，他的一个基本的建议就是，他说，其实读书的顺序非常简单，你不需要太多的焦虑，因为往往你只要找一本书，你把这本书读下去，这本书就会引导你去读下一本书。我们的读的下一本书永远都在我们现在正在读的这本书。他的意思其实很简单，就是说只要你只要找到一本你真的会很有兴趣的书，没有书是孤独存在的，每一个书里面一定会引发你对于这个书里面讲的某一些东西，一个作者，另外一本书，或某一件事情发生好奇，你想要多知道一点，那你就顺着你这本书所挑起你的这个顺序，这个兴趣去找下一本书。我们永远不用担心，用这种方式你永远不用担心，第一个你不用担心我前面一本书一定是不是一定非得读完，如果你在这本书里面你读到了，例如说丑的历史里面你翻开，然后你翻开读到那个希腊的地方让你印象最深刻，就是苏格拉底长那么丑，好有意思哦，你抢到你要去读苏格拉底，要去读柏拉图，你就去读柏拉图了，你不一定你的丑的历史就可以放到一边去。那读柏拉图的时候，读到想念，然后读到那个叫柏拉图式的爱情，然后你突然之间就觉得我一定要去看一下罗密欧与朱丽叶，你就去看罗密欧与朱丽叶。我自己是很喜欢唐诺所说的这种用现在的这一本书去带出下一本书，因为这样的话你找到的书都是你想读的书，而不会是别人推荐给你，别人压给你的。好，但是这是一种。第二个呢，还是要回头讲说，生命当中即使像安玉谦刚刚也讲了，还是有一些书会给我们某一种程度的压力。这个压力就是说，好像每一个人心里面都有一些你总觉得你应该读但无论如何你没办法读的书，这种书叫做经典。那如果经典的话，我的建议是说，那你要想一些形式让大家读。这听起来有点不要脸，但是我就说为什么在成品讲堂一直教那个现代经典导读，就是要给大家一个借口说啊，你付了钱来上了这个课，这个课就是叫你要读书，如果你不读书啊，这个钱白花了。这个时候通常我的跟我一起上课的朋友他们就会把书读下去，这是蛮有用的，谢谢。好吧，因为时间关系，如果还没有，我们可以有最后一个问题，但是如果没有的话，有没有？如果没有的话，两位有没有补充结论？刚跟着杨照讲的，还有刚刚蕊姐讲的，他说大不了交错爱人嘛，对，认错爱人呢。但是我其实刚刚看到废墟的时候，我就想到波赫士有一首诗里面讲到，他是对于自己年纪的感叹哦，事实上那时候并不太老的哦。他看着他的书架那么多书，他说他知道有些书再也不会有人翻开。哦，我看到的时候，我其实是一方面觉得有点感伤哦，因为就没有人去照顾这些书了。然后另外一方面呢，我也有点警惕，就是千万不要把那么多的书张罗到家里来，你知道。所以我刚很赞成杨照讲，就是说，我说亲朋好友的意思是说，就是说这些作者我会喜欢他的原因，一定是不是只是这本书，一定有其他的这个互相连结的原因，包括他里面举证的一些其他的作者，可能都是亲朋好友的谱系之一。但是看书就像交男朋友交女朋友一样，他反正不是来比量嘛，对不对？所以就是慢慢来，慢慢来，我们终将会认识他的整个大的谱系之间的关系。那我们今天活动到这边，非常谢谢大家参与，当然更谢谢安逸倩跟阮清月两位，谢谢。